美国时事通，我是罗文。今天是9月27号，星期一。我知道最近这个大峡谷的报告出来之后，很多人其实士气是很低落的，觉得你看这样这个永无宁日。本来之前还觉得报告一出来的话，我们会歇口气了哈，然后一鼓作气，首先把大峡谷的状况给纠正过来，下一个就是在煤炭州还有其他的州哈。那结果出来的这个状况呢，让很多爱国者是不满意的。但是呢，我觉得有一个好的事情哈，就是我最近这个周末的话，因为也有一些 party 啊，还有见了很多朋友，我也跟很多人做了一些深入的交谈，我发现其实情况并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糟。虽然就是目前我们没有办法改变大峡谷的进程，还有其他州的进程，目前来看哈，我们个人是没有办法改变。但是我觉得有一个好的现象哈，我在 party 上，我还在很多的场合，我发现就是有一些甚至我素昧平生的人哈，我就跟他们交谈，我们先会谈一些其他的事情，然后他们就会问我说：“哎，你是一个保守派吗？”我说：“是的。”然后他们马上就切入了正题，就很多人就是迫不及待的要跟你聊这些事，因为跟我交谈的都是其他族裔的人哈，有印度裔、美国人，有土生土长的很多这个白人，还有其他的族裔哈。那他们给我的印象就是，他们非常的迫不及待的想跟我聊去年的这些事和目前的这个他们对美国现状的一个忧虑，这让我感到很吃惊哈，因为我们去的 party 都是有些是生日 party，有些就是跟不相关的一些这个聚会，而且他们我有些人都是素昧平生，我根本就不认识他们的，他们都敢去这么去聊，可见他们憋到什么程度了。就是美国人，我觉得已经到了一个可以说是临界点了，很愤怒了哈。我在聚会上认识一个女士，她70岁，那是一个白人，那她就跟我说，她说我觉得对目前的状况非常的愤怒，因为一个70岁的老人，实际上他们没有很多的信息从网上来的，他们也不怎么看这些网上的这些视频什么的哈。我觉得他不怎么看，他不太知道怎么样收听这些社交网络的这些东西。然后他就谈了他对大峡谷的一些看法，他就觉得说，那去年那件事肯定是有问题的，那现在的问题就是我们应该怎么办？他就一直在谈这个问题。其实这些跟我谈话的人也根本不知道我在做什么样的事，或者他们对我其实也是一无所知的，并不是说因为他们知道我是在谈论政治的一个 YouTuber，所以他们才跟我讨论。他们根本都不知道，他们就是实在憋不住了，我认为。然后这个老太太她就跟我说，她说那我已经70岁了，我已经老了，我已经退休了，说我也没什么事可干了。她说我觉得我要挺身而出。她说本来我是一个不关心政治的人，她说我从来就没有关心过政治，我也不知道政治。但是这一次，她说让我觉得非常的震惊，说美国这到底是怎么了？我们到底要怎么样？所以他就觉得不可思议哈，他满脸的这种不可思议和震惊，让我非常的可以说是感动哈，也让我和可以说是得到了安慰吧。就是一个他不问世事的一个老太太，她说我从来没有关心过政治哈，那我这次看到这个状况，她说我简直是不能忍受。她说我再不站出来的话，那我们的国家会成为什么样子？我说对啊，您也有儿女有孙辈哈，这个国家不是我们的，是他们的，就是我们已经老了，对吧？我们已经到了反正这个程度了，那他们怎么办？这是他们的未来，他们的国家，难道我们不应该为他们而奋斗吗？当你在说，哎，我是有多么的爱你，你是我的孙子，那难道你不应该为他们去奋斗吗？所以他这是他的一个中心议题，他说我要站出来，我要去做些事情，我要 involve。你可以看出他是一个非常本分的本地人，就是他没有任何的这个政治企图，他之前甚至都没有参与过政治。他说我根本都不关心政治的。他说这次让我非常的清醒。他说你看现在目前拜登做的这些事，他就隶属了拜登的种种的问题。他说这让我感到非常的不安，觉得如果我们再不出声的话，我们要完蛋了。这是我听到的一个最让我不能说震惊，是让我很吃惊的一个事情哈，就是这普普通通的美国人民真的是非常的不满意了。这是我偶尔素昧平生、萍水相逢认识的一个人哈，就在 party 上，我根本都不认识他，之前都没有谈过天的，他可以这么跟我说话。然后另外一个是30出头的一个年轻的一个，也是一个白人的女性哈。那她从小几岁的时候，我记得8岁的时候，她是移民来了美国，所以她是从这个东欧前苏联的这个解体的国家移民过来的。然后她就也表达了，她当然她也先问了我说你是保守派吗？要不再聊一些话题，她就突然问我，我说是的。然后她就说，她说你看，她说现在的状况是非常的糟糕。然后她说我之前跟好莱坞的一些人有共事哈，我们见过很多明星什么的。她说我之前做他们的这个财务分析，他说我目前看到的这个状况哈，他们
意思说他们很虚伪，他投诉了一番，然后他说，那他说我简直对这样的事是没有办法忍受的。他说，那我们到底要怎么样？所以他也提了跟这个老太太类似的一个问题，结果就有越来越多的人加入了我们的谈话，因为我们其实很多人其实是互相不认识的嘛，就是你不知道对方的底细，你也不知道对方是支持哪个党派的，但是就旁边人听到，就越来越多的人加入我们这个行列，就在说我们确实要做点事，觉得非常愤怒。所以我觉得这不是一个很孤立的，好像我们只有我们这些人在自说自话，实际上普通的美国民众也觉醒了。我觉得这个是去年这件事给我们的一个最大的启示和最大的收获，如果说有收获的话哈，因为那就像川普总统自己在乔治亚州的这个佩里的集会上说的，他说我现在不是说我要赢还是输的问题，就是我要把这个事情弄清楚，否则的话我们就不可能再有一个公正的和透明的和诚实的一个选举了。他说我之所以受到了打击，就是因为我提出了这件事，对吧？所以他们就完全针对了我。其实他要我消声，无非是说我代表了你们，他们对付的是你们，不是我们，因为这个国家是你们的。他说我们的国家正面临着在我们国家从来没见过的最邪恶的势力和根深蒂固的利益集团，我们从未见过这样的事情发生在今天，但是无论他们看起来多么的强大，你们永远也不要忘记这个国家不属于他们，这个国家属于你们。我觉得这个话就说得非常的好，就是这是我想这个视频里对每一个看我视频的人说的话，这个国家不是他们的，这个国家是我们的，所以我们应该永远记住这一点，就是我们能够为这个国家做的，我们能够为子孙后代做的，我们今天一定要挺身而出去做这些事，否则的话有我们后悔的一天。这是我发自内心的一个想法哈。当然我看到这么多觉醒的这个美国人，同时我也知道很多人根本不知道事实的真相的哈。因为前天的时候我先生就跟他的这个 CPA 他的这个会计哈讨论他的一个税务的问题，这个 CPA 见到他就是一个白人的男性哈，见到他就问他，就是诶你太太现在目前做的怎么样啊？因为我们的这个税的话都是这个 CPA 来做嘛。然后我先生就说：“哎呀，他最近经常被受到审查哈，就是他，因为我有时候也跟我先生说，虽然我不是很喜欢 complain 的一个人，我有时候也经常跟他说，你看我今天又被黄标了。最近的这个所有的视频基本都被黄标了哈，不被黄标的几乎很少。然后他听了很吃惊，他说什么叫做你太太被审查了？因为我先生之前跟他说过，我在做 YouTube 的这个 channel 哈。”然后因为我们要报税嘛，我们的税因为都在他那报嘛，所以我先生就跟他详细的解释什么叫黄标，什么叫这个审查。他是一个共和党人嘛，然后他很吃惊，他也很愤怒，他说我非常的愤怒，他说我非常的 upset， 他说怎么可能有这样的事，这成了一个什么样的国家，就是什么样的国家会做这样的事。所以反过来我先生回来对我说，我也觉得很这个震惊哈，就是怎么还有人居然不知道 YouTube 在审查我们。当然我觉得这些人可能他也不怎么看 YouTube 哈，我就是总是有这样的一些人，他其实不怎么了解外边发生了什么事的。所以我觉得那我们还有一个义务，除了我们挺身而出要试图去纠正这些行为，或者试图去给我们民选官员打电话或者是写 email 告诉他们我们的诉求以外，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们必须要尽量的让我们身边的这些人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这是很重要的一个事情。就是他如果不知道的话，他根本还觉得哎，现在只是通胀的问题或者南部边境的问题跟我们没关系。但是当他知道哎，我的一个客户的太太他居然在网络上说几句话就遭到了这个审查，这就是非常不可容忍的一个事情。在他看来他觉得这是不可思议的，就是我们今天美国到底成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国家，为什么有人会审查我们的言论，限制我们的宪法第一修正案哈？那他还是个共和党人，所以你可以知道人是有不同的 spectrum， 我总是说哈，不同的光谱。所以当很多人在质疑我频道里说的这些那些的时候，我觉得大家应该这个放宽心哈，就是每个人他都是有他自己的光谱的，他有他认识的一部分，他不可能完全跟你的认识相同。但是如果你因为一点点的小事或者一点点的意见分歧，或者哪怕是很微弱几乎到没有的一些意见分歧，你都要对人破口大骂或者对其他人鄙视的话，那我们怎么样能够团结一致的去争取我们这个国家的未来呢？这是我特别想说的一个事情哈。这是为什么其实我对就是不管谁对我的个人攻击我不是特别在意的一个原因，我觉得他的想法跟我不一样， I take it， 我觉得这个很正常。但是同时我其实也不鼓励这样的行为，我觉得这个只会让我们更加的分裂，而不能说把这个国家真正的带到一个正确的方向。带到一个正确的方向是必须我们要有正确的理念和还需要有一个平常心的。
的，就是还有一定的包容，就是你怎么样去换位思考其他人的这个问题哈。其实这个是摆在我们很多爱国者面前的一个问题，就是你可以有热情，你可以有冲动，你可以很勇敢的去做你想做的事，同时你必须要广为告知，让大家知道这样的事，你必须要团结和我们目标一致的或者是普普通通的美国人，只有所有的美国人加入起来，我们才能赢得这个战争。OK， 这是今天很简短的一个可以说是这个想法的交流。我之所以想说这个是因为我觉得目前的局势的话让很多的爱国者很灰心哈，我是想鼓励大家，我觉得不用灰心，我觉得这只是前进道路中的一个小小的麻烦嘛，这只是其中的一个问题，我们要一步步的解决，前面还有漫长的路要走呢。那左派也不是一步到今天的，他们经营了几十年，他们到了今天，所以现在是我们保守派必须要觉醒，必须要去为我们的未来，为我们的国家做点事的时候了哈。那同时当然我也听到了另外的一些说法，有的人就说诶，那你看跟这些流氓无赖说这些道理是没有用的，那意思就是说那可能只有军事行动啊，或者其他的这个强力的行动。那我相信有一部分人是这么想的哈。那从这个说法你就可以看得出，其实目前的这个状态也有好也不好，不好的地方就是让很多爱国者很灰心哈，觉得哎呀你看天都要塌下来了，你看我们又遭遇了一个可以说是一个虽然是个胜利，但是其实没有得到胜利的喜悦，反而是变成了一个这个公关的滑铁卢哈，可以这么说，就是我们没有最大化，没有最好的去 present 这个事情。但是好的一方面就是我觉得也集聚了更多的这个压力，集聚了更多的这个力量，也帮助我们面对我们需要面对的和去争取的未来的很多东西，所以这就是我的一个理解哈。我也希望大家能够理智而坚定的在我们正确的路上走下去。OK， 这是今天的短短的一个分享，我希望您喜欢。如果您喜欢的话，请订阅、点赞、留言、转发。感谢您的收看，加油！